薛一动挑衅了啊！哎呀妈呀！哟，这个坏人来了！为什么自带音效？你们好吗，朋友们？欢迎欢迎欢迎！你是来干活还是来捣乱的？好久不见，你出场好干啊！你笑着走进来，这一段全垮掉。是这样的，今天我们因为我来了，带了一个礼物。啥礼物啊？我装了一个篮球架。现在我们2个兄弟在那边装。我觉得我们今天呢，是不是可以做一个运动会？我们有很多项目，有篮球，有毽球，有羽毛球。这可以吗？就是大家，我觉得可以，大家一块儿下午啊，想一个这个就是喜欢的运动啊，咱们做成一个接力。场地有限，你们打篮球，我们先当啦啦队，然后休息的时候我们可以分组，比如说有羽毛球 A 栋和 B 栋，然后你们出一个人踢毽，我们出一个人踢毽，一点点的 PK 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最后算总积分。哎，赌注到底是什么呀？一顿饭，一顿饭吧。就是你们要输了，就负责我们那所有的人一顿饭，就晚饭。啊，那不行，太多人了，那就搏一下，那就要赢就好了。对啊，所以才会变得特别刺激和紧张。有意思。我觉得没意思啊！人家派出的都是运动员，而且有备而来的。不会，你干嘛？我们那这么多兄弟呢，9个。他没有9个军人，你知道这件事吗？你知道这件事吗？特种兵我们有9个。陈赫一脸蒙圈。9个，我们有9个空降兵。哎，赌注到底是什么呀？一顿饭，一顿饭吧。就是你们要输了，就负责我们那所有的人一顿饭，就晚饭。有意思。我觉得没意思啊！人家派出的都是运动员，而且有备而来的。不会，你干嘛？我们那这么多兄弟呢，9个。他没有9个军人，你知道这件事吗？你知道这件事吗？特种兵我们有9个。陈赫一脸蒙圈。 9个，我们有9个空降兵。那我们就一会儿见，好不好？好。哎，使劲！哎，你要不你再换一下，我扭这个。哎，那我来。哎，别，小姐姐，我来了。你说你能干点什么？我能当花瓶啊，是吧？你怎么抢我的工作呢？抢小姐姐的工作。你这是干嘛的？它这不连不在一起。不是，是反了，是你把这个装反了。这个是装这儿的。他们2个好像老夫妻吵架，就是这样子，不是就是这样子，就不是。这有 bug 啊！有能？会不会英语？你那个285英语就不要再说了。讨厌，头疼。你别脸靠这么近，臭流氓！小姐姐，来，你来帮他。不行，那我就害羞了。哎，我手是不是？他们这一对太不和谐了。等一会儿这个斜了，你往下